在夜色中感受古城山海的魅力，城砖诉说着故事，街巷讲述着历史，国风演绎描绘着经典的传唱。山一程，水一程，身向榆关那畔行。这里不仅有多情才子纳兰性德在此留下的动人诗句，还有流传百年的名人轶事。将士巡城、萧显写匾、圆圆清曲、乾隆过关等一幕幕沉浸式演绎，非以火狐喷火精彩演绎，光影与故事交织成一幕幕精彩画卷。蝉鸣夏日长，美好正韶华。2024年6月29日到8月31日，东山灯火里夜场华丽回归，音乐喷泉，璀璨灯光，电音狂欢，泼水盛典，特色小吃，游乐旋转，最具人间烟火气的盛宴与夏夜相逢，让七月盛景点燃属于自己的舞台，趁着夜色，伴着音乐，相聚在东山的夜晚，一起来享受这份 live 的自由吧。炎热的夏季就要到来，酷暑之中，华中为您带来一份清凉避暑的完美攻略。纳凉七月正式开启，7月1日至7日，温泉加汤里，汉舞表演，朝代婚礼展演。7月6日至7日，快乐小农夫农业科普亲子研学古今风舞集。7月1日至7日，21度活力运动营，还有7月5日起的太行美食节。活动多多，惊喜多多，欢迎各位游客及家人到华中小镇体验不一样的21度盛夏。